Hello，朋友们好，我是宝玉。今天来到了中国最后的狩猎部落，我们等会儿去看一下。这边是奥鲁古雅，然后这个地方是在中国的根河，呼伦贝尔根河，然后也是记录以来中国最冷的城市。之前根河最冷的时候达到-58度啊，冬天的时候。这是这边被圈养的驯鹿，因为这是冬天，这只有几只鹿在这边里面，很多都是在森林里面。这些都是用这个雪堆起来的一个长城啊，长城的样子。在现在的生活当中，其实我们很多人都是，住在高楼大厦里面，然后出行的话基本上都是汽车，然后地铁啊或者等等或高铁这些交通工具，很多人已经离大自然越来越远了。但是在这个根河这边还有一个，少数民族的部落，就是奥鲁古雅这边的一个鄂温克族。他们饲养驯鹿，驯鹿是他们的好伙伴，还有出行工具。然后他们也没有固定的住所，一年四季都在山林里面迁徙。他们用木头做杯子，用皮革做衣服，基本上他们所用到的东西都是取材于自然。这边的雪超级厚啊，几十公分深啊！这前面有个傻子躺在雪里面，也不嫌冷。这边有一个搓骡子啊，搓骡子也是鄂温克族人他们住宿的地方，因为他们驯鹿嘛，所以说长期在森林当中迁徙。鄂温克族人没有固定的居所，所以他们就发明了这种临时的住宅，叫搓骡子。搓骡子主要是以这种松木干搭建的这种圆形的这种窝棚，然后高的话大概就是3到5米的样子嘛，然后底面的直径大概是4米左右。就是可能也会有大也会有小的。夏天的话，他们是一般使用透气性能不错的桦树皮去制作，然后冬天的话，可能就会选择比较保温性比较好的鹿皮这些材料去制作它的这个帐篷。然后这种临时住宅，它的那个搭建还有拆除都非常方便，因为他们需要经常去迁徙嘛，所以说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建造它的工具呢，在大兴安岭也是随处可见的，比较常见的一些材料，所以说建造起来非常方便。对于他们来说，他们都是取材于自然，但是他们不会向自然过多的去索取，他们没有那么贪婪。然后冬天的话，他们因为这是里面这已经是封上了的，没有打不开，所以说我没有办法去里面去参观它的里面的一个内饰。这边一排有很多这种民宿。很多个几十个吧，这种民宿，末日的民宿。但是呢，因为现在是冬天，也没有什么游客，是属于一个非常的淡季。淡季的话就没有游客，所以说这边基本上都属于一种停业的状态。整个这个部落这边基本上就只有我们2个人，没有外地人在这边。鄂温克族人也是从原始社会末期直接过渡到社会主义社会的一个部落啊，然后在我国也是最后的狩猎部落，它也是我国现在唯一饲养驯鹿的一个部落，因此被称为食鹿部落。这个奥鲁古雅的民俗文化传承中心也是因为是冬季，这很多地方都没有开门，像这些都是关闭的。这个家伙宁愿抱这个冰冷的雪人都不愿意抱我。这个奥鲁古雅鄂温克族这个驯鹿文化博物馆现在正在开门，因为我们刚才已经来了一趟，也是没开门的状态。它这个开馆时间也是根据夏季、冬季有不同的，
然后每天开放的时间其实也不是很长，就那么几个小时，下午2点半才开门。鄂温克意思就是住在大山里的人们。然后根据这个博物馆里面的介绍，现在的中国鄂温克族人口大概有3万多人，他们有独立的语言，没有文字。鄂温克人使用本民族的语言，还有国家通用语言文字，还有蒙古语言文字。他们信仰萨满教。奥鲁古雅鄂温克人是中国唯一饲养驯鹿的部落。史卢鄂温克人口216人，驯鹿1300余头。哦，就是鄂温克。现在但是都去世了，就这个活着呢。哦，就这位。剩下这仨都去世了。哦，一看就是很长。每年的4。这个是前2年刚去世的这边的这个部落最后一位女酋长，叫玛利亚索，享年101岁。当时他们这边的姓氏基本上是，如果前面名字都一样的话，玛利亚，后面他们就会加一个字，可能会加他们的姓氏，或者说加着大小中泰这种去区分2个人不同的名字。他们这边是有女酋长这一说，但是我刚才问了那个馆长说其实他们这边没有这个酋长这一个说法，这个酋长呢都是对外的一种宣传，被打造出来的，馆长是这样说的。然后这是鄂温克人的姓氏分支，他们还有他们的信仰的图腾，就是基本上都是以熊为主，其中会有一个是以这个天鹅和鹰作为他们的图腾。这还有以前的猎枪证，看到吗？以前打猎需要发这个猎枪证的。这是91年的时候，然后97年，这是他们的猎枪。这是再往前他们的狩猎的工具，这个是猎哨，然后那还有弓箭。朋友们看一下，这是最原始的滑雪板，这是他们原始的滑雪板，看到吗？滑雪板主要是他们冬季打猎还有出行的主要的交通工具。然后雪硬的时候他们会用一些窄板，然后雪深的时候会用宽板，就是宽窄对于这个不同的雪质它有不同的区别。这是他们原始的服装，都是用兽皮做的，他们的兽皮文化。看一下他们的这个服装，他们的工具，这是一些猎刀等等。它的兽皮文化基本上就是会经过4道工序，然后剥下来的兽皮进行初步的清理之后，然后再把这个皮给张开挂在这个太阳下干燥，就是这个晾皮，晾到8、9成干的时候再折叠，用这个木杆压住，然后直到干透，然后再用这个刮刀刮去它的皮脂，脱脂是否彻底就是决定这个皮张的质量。兽皮文化用在这个鄂温克人的衣食住行用各个方面，他们有着丰富的加工制作皮革的经验，而且他们的花纹非常漂亮。这就是他们原始的搓骡子，然后用25到30根那个松木根搭建的。这是他们的吃住行都在这个里面。这边实在太冷了，在户外的话，如果隔个3、5分钟，你如果不戴帽子的话，耳朵要被冻掉的。还有这个手不能一直在外面，因为我现在是因为要录像，没有办法，只能在外面，然后拍一会儿之后就必须要把手放在口袋里去暖一会儿，真的太冷了。在奥鲁古雅，人们传统的生活方式就是游牧还有打猎，只是说后来一部分人来到了这个现代化的生活，到了山下，然后还有一部分人还是在山上过着他们原始的部落生活。驯鹿和猎枪是鄂温克人最离不开的2件事物。驯鹿也被称之为森林之州，生长在严寒地区。在中国，他们主要生活在大兴安岭这一块地方吧。然后食物的话，就是以原始森林中的一种苔藓作为一个主要的食物。然后为了解决驯鹿的觅食问题，这个史鹿鄂温克人他们就必须频繁的迁徙，至今也是这个样子。
鄂温克是一个古老的民族，约2000年前，他们就在森林里游猎，然后在多次迁徙之后，他们当中的一部分就从俄罗斯来到了我国的大兴安岭，然后并且在这个地方长久的生活了下来。分好几种，应该是分3种。然后每家可能都不一样。为啥喊呢？因为森林里它那个声音的回音比较大。对。完回音大之后，你就听那个声音就不对了，就是跟城市，你要在城市里这样喊，就跟森林里喊就不一样。那您一般在森林里喊的话，是用啥口号啊？这暗号啊？来，我是来那种来，那种。那个鹿能辨别它主人的声音吗？对，能辨别是吧？对，就是别人喊同样的口号不行。对，完尤其他听到第一个头鹿，他就会往你这边瞅。头鹿。那他根据什么去分配给不同的家庭呢？原来是按那个什么，原先这是驯鹿权国家的，完之后以那个每家每户那个就是民族姓氏而分。没有，主要你刚看博物馆那个。来尝一下根河这边的春饼，这薄薄的一层面饼，精华呀，这是。加点这个料在上面。酱，这样卷起来，哇，太爽了！这个整个街道的路面上全是雪啊，全是这种冰雪路面。然后这还有一个骑自行车的大姐，哇，这个室外真的是太冷了，超级冷。刚才那个骑自行车的大姐不知道她怎么顶得住的。咱们现在去这个生鲜超市看一下。